把涂伟老师跟谁来的行踪都暴露了。对，可以说的，可以说，我没什么不可以说的。主要是因为你人正嘛，但是他说我老婆跟我孩子来没有问题的。不，但是第一个是因为你人正，第二你出事的时候也没出示婚姻结婚证啊。如果换个余文浩，你怎么知道那是他老婆或孩子呢？可我觉得他这时候要不这么说的话更有问题。他完全可以说。没有问题，他不能这么说，因为他面对这个问题回答应该是，您也应该知道我们不应该透露客人的任何信息，这样问他的人才会自己方便。